从古至今，小人物品读中华大历史，欢迎收看本期《大历史小人物》。在当前开放的社会环境下，各行各业都在突破创新，可谓是百花齐放，百家争鸣。同样，设计行业的同仁们更是脑洞大开，时刻走在时代的前沿，在创新引领未来的同时，也会创造出普通人难以接受的东西。究竟是我们太落后，还是他们太潮流了呢？在今天的安徽合肥出现了一座特殊的美术馆，自建馆之日起，历时5年，于2011年竣工完成，耗时之长，耗材之大，可见一斑，但却并没有受到民众的欢迎，反而被吐槽奇丑无比。那为什么说这美术馆丑呢？我相信大多数北方人小时候都曾经玩过挑瓣的游戏，找一捆很细的停瓣，从适当的高处散落到地上，然后一根一根的挑动，散落之后的停瓣横七竖八，乱成一堆，看着令人头痛。然而就是这一堆令人头痛的停瓣，成为了这个美术馆设计师的设计理念。这座美术馆分为上下2部分，面积庞大，耗用建材无数。虽然周边配套设施齐全，但却因为奇特的外形引来了无数的争议。远远望去，像是一堆散烂的钢材堆积于此；从空中俯瞰，更像是一个被反扣在地的鸟窝，杂乱无章，毫无美感。美术馆可谓是美与艺术的天堂，而此建筑作为美术馆的主体部分，与内部展览功能格格不入，外观与内在无法完美融合在一起，更是毫无艺术可言。虽然形似北京鸟巢，但却是一个天上一个地下，因此此栋建筑也被列入中国最丑的建筑行列。